好不容易火灭了，但是问题刚刚开始。嘉义地区今天下起了一场雨，而这个雨是黑色的，空气中的碳粉悬浮微粒，也让当地很多小朋友眼睛红肿疼痛，那么呼吸困难、猛咳嗽。在南雅附近的诊所，有很多家长抱着孩子们就医，而在另一头呢，南雅则是发出了声明，强调燃烧的是聚丙烯，没有毒气。但是当地民众不相信，因为在他们身上已经出现了许多不适的状况，在当地浮动着一股不安的情绪。看到吗？没啊。妈妈很担心，三不五时目光就瞥向儿子，5岁的小弟弟灰头土脸的，很明显看到一颗颗黑色的微粒。更惨的是他的眼睛，会不会痛？一定不舒服是不是？小弟弟眼睛痛，不停的流眼泪，水汪汪眼睛红彤彤，睫毛粘在一起，还有脏东西。妈妈怀疑是南亚塑胶厂大火黑烟惹的祸。刚我只徛过啊，惊讲唔但是面去污染，是感染了，是安那？对啊，对啊，因为他不成这样，然后一直流眼泪。而这位6岁的叶小妹妹瘫坐在爸爸的腿上。南亚塑胶工厂火灾发生后，她开始呕吐发烧。对，头痛是不是？头吗？还有呢？这里。连大人嘛拢哪有听干那个啊？爱咱大人身体个站得掉，囡仔哪站得掉？人家半暝香香的芋头啊！南亚塑胶厂发生大火后，不少人身体出现不适，纷纷到医院报到。街上的民众，不论单车族、机车族，一律戴上口罩。就是呼吸比较不好，就是昨天塑胶味很重。那现在呢？会不会觉得喉咙不舒服？现在是还好，比昨天好多了哦，不然好恐怖哦。连呼吸都不顺畅，这是南亚塑胶厂火灾后嘉义县市绝大多数人的通病，病患增多，也让医院忙不停。9点新闻刘一天、翁崇文 SNG 小组嘉义报道。